谢你，谢谢你感动我们众教会一起举办审判屋戏剧的表演。但愿主你来纪念这些同工的辛劳，祝福他们在主里凡事顺利兴旺。也同时祝福来参加的朋友们，他们能因为观看了表演后有一个正确的抉择，选择主你成为他们生命中的救主，来带领他们走一生的道路，让他们成为蒙神你祝福的人。主，我们知道福音本是神的大能，当我们透过许多不同的方式来传扬主你福音的同时，你的圣灵就在我们当中来运行，来感动我们所有的人。因为主，我们深知你的道路高过我们的道路，你的意念高过我们的意念。但愿主帮助我们弟兄姐妹能够不偏行己路，成为一个尊主为大、一生走在主你祝福道路上的人。感谢主，听我们同心合一的祷告，奉我主耶稣基督的名，阿们。我们一起来领受上帝的话。上帝的话记载在以赛亚书55章8到9节。以赛亚书55章8到9节，请我们一起来念。耶和华说：“我的意念非同你们的意念，我的道路非同你们的道路。天怎样高过地，照样我的道路高过你们的道路，我的意念高过你们的意念。”好，我们现在请主日学的小朋友到3楼教室。今天牧师要为我们证道的题目是更高的意念，更高的意念。弟兄姐妹，大家平安。那大家也辛苦啊，在前几天的服事的当中，许多弟兄姐妹或许有时间在现场，或许在祷告当中纪念，或许邀请许多的朋友来。在这当中看到很多弟兄姐妹，包含我们教会和其他一些教会，大家的投入我们里面若有一些得救的灵魂若有一些的人因此而在他们的生命当中有改变的机会，我们将他的荣耀来献给我们的神。今天牧师用更高的意念来跟弟兄姐妹分享，这是在以赛亚书55章第8节到第9节的一个经文。好，我们先来看一下更高的意念。更高的意念就是有一个人，我们这里讲的是有一个神，他的想法跟我们不一样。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记得前几年有一个广告，就说那个小孩子跟爸爸对话，他们在爬楼梯然后他就好像说人家有电梯，然后那个我们家为什么爬楼梯？他爸爸说因为可以练身体啊人家家里有电脑，然后他说爸爸的头脑比电脑还要好还有他最后是卖什么？他就卖厂牌是贵格的，不知道卖贵格什么结果这小孩子说那人家家里有吃什么那个东西，他爸爸说那我们赶快去买。可是从刚刚的对话的里面，我们知道说小孩子往往在心目中爸爸或者妈妈是他的偶像，因为他们会好像从无中生有，会满足他们所有的需求。因此我们知道为什么小孩子会有这个感觉，因为爸爸妈妈怎么样看得多想得远，也知道预备怎么样是最好的给孩子的。所以这样来看的时候，我们就会觉得说是原来神总是在我们生命当中准备的恩典以及这些的惊喜，让我们觉得好像我们活在这样的一个他丰富的一个恩典的生活的当中。可是呢，真的神的每一个意念都是我们愿意去接受，
或者我们觉得说对我们自己好的，好，我刚用了2个字，觉得，我们觉得说对我们好，还是实际上这些是对我们好的。经文说，我的意念非同你们的意念，我的道路非同你们的道路。天怎么高过地，照样我的道路怎么样高过你们的道路，我的意念高过你们的意念。所以今天我们首先来看的是，面对更高的意念的时候，我们真的想要接受，或者说想要神的这个意念在我们生活上实现出来吗？牧师很常问一句话，说天堂好不好？你认为天堂好不好？好，现在去好不好？不好。哦，你看很多人说不好，不好，我觉得有2种，一个是觉得说，我还有贵气的家人，我还有朋友，我当很传福音。那第2个你说不好，请问什么东西是你认为天上的主耶稣基督同在的那种福分还要好的？什么东西让你现在不想上天堂？让你觉得说我有了这些东西比上天堂还要好。好，这是我们不断要去问自己的心。好，那我们看下一个哈。所以人选择信的来接受神的心意。我们有一句话说，天不从人愿。好，天不从人愿，我们有没有一个更白话讲这句话？天不从人愿，如果你更白话，也是用5、6个字要把它讲出来，请问你会怎么讲？老天爷怎么总是跟我2个字作对？没错。老天爷为什么跟我作对？天不从人愿，换白话一点就是老天爷怎么跟我作对？好，那你认为老天爷如果跟我们作对，跟我们想法不一样，是老天爷会赢还是你会赢？好，我们想一想，我们想一想这个问题。所以我们有时候会觉得生活中很多不如意的事情，明明一件好事，为什么会变成不好？有一个曾经实际发生过的事情，有那个以前的牧师比现在的牧师还要辛苦那以前牧师会有看到牧师的西装很多的补丁，他就送了牧师一套西装牧师好高兴，谢谢，回去马上穿了以后发现都合身，可是袖子长了10公分，他就怪嘛，就好像小孩子穿大衣，那他就觉得说这样不好看。那就跟那个师母说，师母可不可以帮我？以前的师母也都很厉害，别人缝补很厉害。师母可不可以帮我把袖长改短10公分？不然这整套很合身，就这袖子比较长。师母也忙，1天、2天、3天都没有改。那牧师实在很想穿新的西装，那就跟他的那个女儿说，女儿你也是读那个叫什么科？家政科，对。家政科的，你可不可以帮老爸把这个衣服改一下，帮我改短10公分？他就说好。那天也是没做，结果那天很晚的时候，那个牧师睡觉，那个牧师想对牧师有交代，那个衣服要改短10公分拖了那么久都没有做，赶快去改。那个女儿改了以后就放在那边，女儿半夜起来尿对，今天爸爸说那个衣服要改，怎么忘记改？然后他就去改，10公分。隔天牧师一穿起来，哇，袖子变短了10公分，而且那个布是怎样？那个要变短都是剪掉嘛，所以那就变成一个不可以恢复的一个错误。是啊，在这个当中，有时候我们会觉得生活的里面好像常常遇到这些原先计划好、安排好，或者我们期待中的事情，可事实上，像刚刚赴美敬拜那边讲的说计划赶不上变化，变化赶不上老板的什么一句话，那一句话可能就全盘就做一个改变做一个改变。但是这一个部分用这样来讲，就是说我们看到人生当中的这些的变化，生活当中这些好像很无奈的时候，我们如何去面对来接受这些的事情，而这些的接受的事情，不能消极的来说宿命论，就是说，凡这所有遇到的一切都是神的旨意，我只好默默的，我只好
就这么接受。神不是我们不是神手中的一个任他摆布的棋子，他有让我们选择。好，那有选择就是说你可以选择怎么样去应对。好，我举个例子来讲哈。今天刚好明仪的妈妈哈，那个丽秋姐有在这边。那在前2个礼拜，在丽秋姐明仪的家里发生了很大的变故，好，是为弟兄离世，好，离开世界。在这个过程当中，教会有一个大的活动，就在这个礼拜，就是审判屋。好，那在审判屋的时候，如果那时候你遇到这个事情，我不知道其他的人怎么想，或者如果你是牧师的时候，你会怎么想？你会不会想说？哎呀，教会要那么大的事情，前面有那么多事情要处理，这个人干嘛现在过世？好，会不会有说啊，怎么那么多的，好像还要处理这些事情？在昨天礼拜六，好，我们审判屋进行的当中，前天礼拜五的晚上，好，我从母会内湖教会有来长老、执事一起同工。还有现在在中心新村教会的谢大顺牧师，他也是内湖教会出身的。那他们礼拜六晚上的时候来到这边住了1晚。那因为那些长老还有谢大顺牧师都是以前我初信的时候高中的时候，他们是我少年团体的辅导，所以礼拜五晚上这个是牧师自己要检讨哈。第一个要检讨，第二个我们来看，第一个跟他们做聊天真的好久没见面了，一聊那11点多都收完了，聊天一聊到真的2点多刚刚你要睡，我们也要睡了隔天6点多7点多我们就起来练歌，因为我们要去暖暖教会，因为为我施洗的牧师李嘉恩牧师刚好60岁过世在暖暖教会举行中备葬，那我们就赶过去那边。一个在活动的当中，在活动的之前，有遇到这样的一些的事情。在美国举行审判屋的时候，他们遇到很大的征战，他们甚至于曾经在审判屋演出之前，教会有弟兄姐妹就是严重的车祸甚至好像有1年有人是死亡那在这个过程当中他们把这个东西认为是他们在这个侍奉的上面遇到的一些的征战，因为这个很可能就让大家发出一个声音说：神啊，我们都在做这些事情了，为什么你还让这些事情发生？会打击他们，但是他们觉得神的意念高过人的意念。我们不能接受生命中的这些的安排的时候，我们有时候是跟我们的神说：神，你这样的一个安排我不接受。但是我们想一想，这样的事情在别人身上的时候，是不是一样会有这样的发生？那我们想想，别人身上有没有发生许许多多跟我们生命可能不同的故事？但是对他来讲，或者说对我们看到那种状况来讲，是我们生命当中可能是更加没有办法承受的，但是神却没有把这样的一个重担加在我们的身上，加在我们的身上。好，那第一点，我最后用一个真实的故事来跟大家做一个分享。在1942年，我们这里面已经出生的有几位？1942年，1942年就是今年大概是已经现在20年72岁，72岁，这是真实的故事，在美国的波士顿11月28号。美国的波士顿举行一个很激烈的足球比赛的足球比赛。那时候有一个叫波士顿大学队，那波士顿大学队他们打赢了那一季的所有的足球赛。另外一队是圣十字架队，他输了36场，40场里面他输了36场，他赢了4场，所以波士顿队这一次在跟他打赢这个队伍的时候，他就笃定就变成冠军了。所以他们在
波士顿大学队，他们就在波士顿最豪华的饭店订了宴席，准备了庆功宴。然后那2天对比赛的时候，请问谁赢了？牧师讲这个故事哈，一个赢了一个全胜，一个只有赢4场，输36场。好，那讲这个故事谁赢？波士顿队赢哈，那讲这个故事就没有不好玩了。然后他们已经定好了，结果跌破大家的眼镜，圣十字队竟然大胜，波士顿队惨败，众人非常的伤心，取消了当晚的庆功宴。大家在埋怨上帝啊，我们那么战功彪炳，好，那么的一路这样赢哈，好，然后是不是因为对方都圣十字对哈？那个是另外的话哈，但是他们很埋怨，他们那天每一个人都失望，回到他们的家里。第2天早上，他们在新闻的头条新闻看到了报道，波士顿空前的惨剧，火烧夜总会，烧死491人。我不是说那491个人该死，而是在这个安排里面，其实上帝透过了一个或许我们不认为幽默的方式，但是是上帝透过这种方式，让这一个足球队的人并没有遭受到这样的一个苦难。所以所有的足球队员和当地的百姓，为了这次足球的失败，而在上帝的面前摆上感谢。如果当天他们赢了，后果可想而知，在那些死伤的人数，可能还要加上他们球队的人数。所以有时候我们选择来接受神的心意的时候，通常是因为我们不明白。通常是因为我们过去的经验，让我们没有办法去面对。所以在这个部分，耶稣自己在客西马尼园的祷告，他说：“父啊，若可以，请将这杯移去。”耶稣基督成为一个人，真真实实的跟我们一样活着的时候，他也有他软弱的时候。现在说：“主，这一关我好像过不去，我真的好像过不去，求你帮助我。”但是耶稣的选择是全然的顺服和接受。那我们要如何明白神的心意？好，如何明白神的心意？好，那我们在这边许许多多的人都有养育儿女，好，从小到大的一个经验。那我有举过一个例子，就是说，一个爸爸那个叫做那个片子叫《小孩不笨1还是2》，我忘记了。一个爸爸就是工作回来很累了，那个妈妈就开始跟爸爸说：“你要管小孩子了。”那个爸爸觉得很烦，那妈妈就说：“你看他画的爸爸，就是一个人头，全部涂黑黑的，涂黑黑的一个人头在那边，他说你看画的爸爸，他爸爸一看，他爸爸好像也做，戏都是做那个广告创意设计的一看就说，这哪像我啊？你怎么画全部都黑黑的，眼睛鼻子什么都没有。”那小孩子就抓了爸爸到那个冰箱那个厨房那个门口，这样，然后把灯关掉，厨房的门口打开一个，你看不是一模一样吗？就是他每次看到都是爸爸的那个好像背影那个剪影，那个黑黑的部分。好，是如果我们跟神的关系是像刚刚我举的这个例子，是一种疏离的，是一种不保持联络的。有时候我们跟他要东西，我们请他祝福，他会给。为什么？他从小看着你长大，你是他的心肝宝贝，他知道你需要什么东西。可是我们知道我们的父母亲需要什么吗？一个你们常听的一个故事，一个妈妈80大寿的时候，可能有6个、8个孩子拉拔长大，80大寿全部摆了好几桌，然后说妈妈，我们有一个礼物要送给你，今天吃饭的时候，中间火锅一打开，里面都是鱼头，妈妈的眼泪就流下来了。妈妈，你不是从小到大都喜欢吃鱼头吗？是不是感动的哭了？不是啊，孩子，这些的肉都是留给你们吃。结果80大岁的大寿吃的是一锅鱼头，一锅鱼头。是啊，我们明白神的心意吗？
我们要如何明白神的心意？连先知以赛亚以利亚先知，他在上帝帮助他一个人对抗这450位那个巴力的先知的时候，然后把他全部胜过他们，甚至于这么伟大的一个胜利的时候，听到皇后耶洗别要怎么样，要杀他，这样的一个先知，当上帝帮助他行过神迹，知道所有的就是说让所有人看到这个神是又真又活的时候，听到皇后要杀他的时候，马上就要绕跑到山里面去，然后在那边责怪上帝啊！你在雷的当中，在火的当中，在风的当中，我都听不到你的声音，我都听不到你的声音。结果在他愿意安静下来的时候，在微小的声音，神对他讲话，神对他讲话。所以要如何来明白上帝的心意？若你没有一颗愿意亲近神的心，这是第一步，愿意亲近神的心。第二个，亲近神的动作。你自己问自己，我愿不愿意亲近他？你如果都不愿意亲近他，不想听他讲话，然后你又说上帝好烦哦，只要你要跟我讲什么，时候到了，你就一个念头进来，他跟我讲就好了。我就不信你连亲近他都不愿意亲近。上帝跟你说要做什么的时候，你会顺服，而且立即就这样去做。连先知如此经历神都很困难。所以第一个你要有一颗愿意亲近神的心。那什么叫做亲近神的动作？上帝说我讲的话你要听，爸爸妈妈说讲的话你要听。圣经里面所记载神的话语都是宝贵的。如果这几天有担任协谈员的审判屋协谈员，有走过戏剧的，你又可以发现，在审判屋协谈人员的房间，他整理了一些资料。当你沮丧的时候，哪些神的话语可以帮助你？当你被一些不好的习惯捆绑的时候，什么上帝的话可以帮助你？所以在有一些人他生命当中的一些感受感触，从神的话语里面其实那只是一部分而已。但是这样已经告诉我们，神的话有这些能力的时候，但是我们却选择我们活在自己的光景的当中，而不去看到神的心意。神要让你处在沮丧当中吗？神要让你在那边每天在那边哀哭，在那边哀嚎，说没有帮助吗？难道神为你付上的一切的代价，能够还会让你被这个世界来吞噬，或者不能胜过这个世界？为什么不去活出一个靠主得胜、丰富恩典的生活？所以这是神给我们人祝福的一个圣经，从头到尾满满的就是神的心意。这个不用再多说，神要让你的生活丰富有余，丰富有余。所以如何明白神的心意？第一个牧师讲的，一定你要有愿意亲近神的心。第二个亲近神的动作，就是透过看神的话语以及祷告。那第三个如何明白神的心意？那第三个这个部分就是说刚刚所讲的都是圣经的记载或祷告，我们可能很清楚。那第三个如何明白神的心意的时候，就是如果必要的时候要求印证。神的心意有时候我们要去求印证。圣经有许许多多的例子，像约书亚说神真的是这个样子吗？他胆怯。约书亚1章9节，神跟约书亚说：“你当强壮胆，不要惧怕，因为你的神上帝必与你同在。无论你往哪里去，你的神上帝必与你同在。”而约书亚真的假的？来，在沙漠无水之处放了一个什么羊毛在那里，羊皮那边。上帝真的假的？明天早上如果这个是湿的，他说是湿的，我就相信你是真的。
就是早上怎么样？不是湿的，是拿起来还会滴水，第一个想法他们想，昨天我们家小孩子跑出来尿尿，是这样吗？不是，是真的神在这样的过程当中，让他看到原来神是沙漠开江河，旷野开道路，而神所应许的话也必定这样成就。所以有时候我们不明白的时候，我们求印证，我们看神是不是就如此的开路。牧师之前，包含我们教会的建立，包含在当中许多弟兄姐妹也曾经如此的见证过。那我相信我们生命当中有低潮，但是在里面包含真的那么多的弟兄姐妹，牧师左手边的民谣传承，也见证过很多神的爱。在这个当中，我们不能被恶者利用，然后控告，然后会觉得神的恩典离开，不，他的恩典永不离开，永不离开。那什么是上帝的心意？整本圣经那么多，牧师还是很困难呢。有没有坊间那一种圣经速读？然后或者说，那个如果有一本书跟你说10小时让你快速致富，我跟你讲，我不用翻书，我就知道他怎么样让你快速致富。你看到这个标题，你买了然后他就有钱了，所以就是为你的这个书名取一个好名字，快速致富。我们坊间或者我们的人性的当中，充满着速食，不是麦当劳那种速食，而是我们希望以最短的时间去获取最大的利益，或者说付上最少的代价而得到最高的报酬，这是人性或者这个世界吸引人的地方。所以因此很多的一种投资，很多的一种生活方式，都是希望告诉人，你付上最少的代价，能够得到最多的东西。但是我们想一想，真的，如果大家都付最少的代价，都能够获得最多的东西，原来这个世界的东西会不断增加。还是当中一定有一些人损失了什么？在跟这几年跟这些美国的朋友接触，那昨天我讲过跟母会的一些弟兄姐妹他当中有一些跟我们当中一样有一些的人他可能旅居美国好久一段时间。美国有一些的以前我们认为外国的月亮是外国的那句话叫外国月亮是圆的吗？比较圆对，比较圆。我在想，这句话怎么讲？我忘记了那我们的也是圆的，然后我们把对比较圆。以前我们可能会认为，好像国外什么东西都比较好。可是我举几个例子，在美国，我一去我很受不了。刚开始跟他们接触，觉得好像不太能够接受一点是什么？因为我们去，他就带我们到湖边他家湖其实不是湖。他种黄豆，很多黄豆，其实那是他的蓄水池，可是好大一片，感觉就像湖。然后在那边 barbecue 以后，让他们冬天，已经2度了，还喝什么冰水，全部都喝冰水然后那个保利龙杯怎么样？全部直接怎么样？就是在那个萤火那边，就是烧掉，就是这样烧掉，它全部的东西都这样集中，他们也没有垃圾分类。他们永远搞不懂，台湾这个要放这里，那个要放那里，我不知道是不是那个没有英文的标示。然后在教会他们在那个星光室，他们有住宿舍那请林丽姐帮他住宿舍住了1年。然后前几天Michael 刚好来，讲他们就过来前几天他们刚过来的前几天他就在里面你等一下翻译给他听他就在里面发生什么事情？他发现他过去要看有没有住什么舒适的，结果发现一整天的冷气其实都没有关的，不像我们出去以后我们会关掉，因为他们认为这很理所当然所以他们在这住了几天，他们一离开，我们马上上去检查，果然这个部分不过他们渐渐的接触过，他们就知道。我举这个例子是什么呢？我举这个例子是说，那在
他们的国家，他们用了很多的。现在有一件事情，在美国，几乎所有的基督教必须退出校园，公立的。好，所以在Michael他们的教会，他们自己有办学校。好，他们在中部，他们相对他们是比较保守的，他们认为不行。我怎么可以让一个没有信仰的老师，一个不认识神的人来教导我的孩子？所以他们是在教会里面自己办学校，从幼稚园一直到高中，他们都有。他们认为，之所以美国以及他们能够继续的承受这些恩典，就是因为他们认识神，并且持守了解神的，持守神交代他们的使命，并且持守神。了解神交代他们的使命，好，那持守神给他们生命中的，就是说，这些爱的原则。所以，什么是上帝的心意？好，什么是上帝的心意？那我这部分讲的就是说，那我们再讲，我们就会认为说，现在美国可能很快的就被中国还有其他的赶上。那我们在谈论的过程里面，会认为说，若是美国按照他们的立国的这样的一个心意，他们的1块钱上面写什么字？上帝是真实的，上帝是真实的，对，纸钞，纸钞上面上帝是真实的，这就是他们立国的标准。他们知道这个神是他们一切祝福的来源。若把这个拿掉，他们的根基就不在，根基就不在。那上帝的心意，牧师非常喜欢3句的经文，那3句的经文都在旧约，不是不喜欢新约。第一个，何西阿书6章6节，我在这边念。何西阿书6章6节，上帝对百姓说什么？我喜爱良善，不喜爱祭祀，喜爱认识神，胜过燔祭。他说我喜爱良善，良善翻出来叫做连续人。我喜爱连续人，我不喜欢你们在我们面前摆那么多的东西。我喜欢你们认识我，你们来亲近我，没有带礼物，燔祭就是烧给神的东西。你们来亲近我，你们不用烧这些的东西给我。所以何西阿书6章6节。第二个是阿摩司书5章20节开始，21节到24节。上帝这个话讲得更重，他说什么？我厌恶你们的节期，也不喜悦你们的严肃会。你们虽然向我献燔祭和素祭，我却不悦纳，也不顾你们用肥畜献的平安祭，也不顾你们用肥畜献的平安祭。要使你们歌唱的声音远离我，因为我不听你们弹琴的声响。惟愿公平如大水滚滚，使公义如江河滔滔。这是上帝讲的，我再念一遍。我厌恶你们的节期，不喜悦你们的严肃会。你们虽然向我献燔祭和素祭，我却不悦纳，也不顾你们用肥畜献的平安祭。严肃会、燔祭、素祭、平安祭，这4个都是以色列人最重要的节期。除了逾越节以外，这4个是最重要的节期。23、24节说，要使你们歌唱的声音远离我，因为我不听你们弹琴的声响。惟愿公平如大水滚滚，使公义如江河滔滔。若是你们活不出神的样式，让这个世界有公平和公义的时候，这是神说，不喜悦。最后一节，我想有些人很清楚、很知道这个经节。弥迦书6章8节，弥迦书6章8节如此说。他说：“世人啊，耶和华，就是上帝的名字。世人啊，耶和华已指示你何为善。他向你所要的是什么？只要你行公义，好怜悯，存谦卑的心，与你的上帝同行。世人啊，耶和华已经指示你何为善。他向你所要的是什么？只要你行公义，好怜悯，存谦卑的心，与你的上帝同行。”我相信这3段的经文，
包含我们的青少年，我相信都能够清楚明白的知道在讲什么，清楚明白知道在讲什么。所以，若你说我不知道神的心意，当我们在做这些事情的时候，我们来看看有没有符合在神的心意。刚刚讲的这个当中这个当中好，那结论牧师所要讲的是，神的心意，我们有时候可能不明白，以至于我们很难去接受，很难去接受。但是，若是你透过印证，觉得这真的是从神而来的，那很难去接受。所需的力量，我们像主耶稣一样，我们在神的面前跟神说：“神啊，神啊。”那有一个经文就是那个主耶稣主耶稣讲过的，他说：“你们在地上的父亲尚且晓得拿好东西给你们，何况在天上的父，岂不将更好的东西给他所爱的儿女吗？”所以有时候我们觉得好像一时无法接受，但是请不要误解牧师所讲的这段话，好像说你的家人如果在很突然的状况之下过世了，或者在严重的一个疾病的当中一直没有得到医治，或者你遇到人生的一个难处都没有得到一个解决的时候，那牧师跟你说我告诉你，上帝有他的美意。我并没有说上帝的旨意等于上帝的美意，或者说上帝的心意等于上帝的美意，我并没有这样子讲。牧师讲的是说，你在患难的当中，你在生命的当中的时候，因为这个前因后果，可能是因为自己造成，可能是因为环境造成，但是神给我们的应许是什么？他虽未应许天色常蓝，但是什么？云对，好。那另外一个我们熟悉的就是云上太阳，虽然有乌云，但是上面那个太阳从来没有改变。所以当我们遇到生命中这些难处的时候，神的应许说：“孩子，我总不撇下你，你经过的苦我都知道，我会陪你一起走，而且会一直你需要我的时候，我总是在你旁边，不离开，不离开。”所以无论顺境逆境，在这当中看到是神的旨意，那我们必然就会与神来同行，来同行。那信主的人永不孤单，永不孤单。连耶稣离开的时候，他都跟门徒说：“我去了，就差保惠师来，保惠师要来教导我们，保护我们，祝福我们。”而我们弟兄姐妹呢，当我们看到神的心意在弟兄姐妹身上展现的时候，有时候可能一个人很难去经历。不要忘记罗马书8章28节所写的：“万事都互相效力，叫爱神的人得益处。”这个弟兄姐妹他们正在经历神的心意，他爱神，可是他非常难的去经过的时候，我们要互相效力，陪伴他。让爱神的人都能够得到益处。愿我们弟兄姐妹，我们每一个人都能够亲近神，明白神的心意，活在神的心意当中。我们同心来祷告。主啊，我们实在需要你。我们生活的难处，虽然圣经说一天的难处一天当就好，但我们总是把忧虑、愁烦在我们的生活当中一天一天的增加，一天一天的加添。这实在是我们需要来学习改变的地方。求你让我们的生命不再受到这样一个负面思想的一个控诉让我们知道你所造我们的心意，就是在你丰富的恩典的当中不断的来经历你。或许有些弟兄姐妹本身或者家人正经历生命当中的低潮和难处，主啊，你让我们弟兄姐妹有一颗敏锐的心，能够关怀。我们也求你的爱亲自的领导、安慰以及扶持让我们能够更加
明白你在我们生命当中所要我们做的事情，以及在我们生命当中要加添给我们的。主，或许有时候我们真的很难去明白，但是我们恳求你，我们在你面前恳求，求你差遣圣灵来帮助我们每一个人，好，让我们能够透过圣灵与你交通，让我们透过圣灵来能够真正的明白你的心意。若弟兄姐妹的当中有一些人，他愿意他的生命能够更加的亲近你，主，你就按照他信心的大桥，就如此的成就，就让他经历你真实的所在。我们同心祷告，谢谢你，奉主耶稣的名，阿门。我们一起来唱诗歌回应上帝的话，圣诗第312首。